Next， 谁？下一位是我，小胖。我以前小时候，大家，小时候是小胖，现在是大胖。我其实有瘦下来，那时候当空姐有瘦下来，但是我发现可能你当空姐，你走到过得去？没有，我真的那时候有瘦到，可是。 可能因为经过多年的一直乱减肥啊，然后可能就把身体减坏了，就很容易发胖，就现在喝水就感觉会肿。然后之后我就有朋友介绍我吃这个美国的著名营养品还有保养品的公司的最新的90天健康饮食与运动塑身计划。 感觉看起来很多，但是其实还好，因为你带出去的时候呢，就只有这样子，所以就还好。那我发现到吃了这个之后呢，它就会让我就不知不觉会瘦下来，而且就不会一直去乱吃东西，我觉得很好。所以它会控制食欲，它控制食。那所以什么都不能吃，只能吃这个吗？没有，三餐照吃，但是你吃少一点，嗯，就是那些五谷啊、水果蔬菜啊这些都照吃，那你要配合这些营养补充产品。